展八月二十号开打的台北市大运，中华城棒培训队周一早上在桃园的开南大学开训，总教练郭立健和26位选手齐聚一堂。其中投手部分最受瞩目的就是上届光州市大运金牌班底微笑左投吕彦青，加上同样曾经参与经典赛集训的吴俊杰，以及混血型男林安可、刘轩达等业余好手，共计11人。捕手则以连续2届入选的吴松勋领衔，至于野手则带了13人，包括双胞胎兄弟党陈崇宇、陈崇廷，今年入选 WBC 大名单的岳东华，还有从2014年 U21起就是国际赛常客的张浩伟。不过整体而言，球员多数还是中华城棒队初体验，如何整合也考验郭里教练的执教功力。我刚才开训的时候也是跟他们说，目标就是在后面，不要想，先不要想到自己有没有选上，先把自己的成绩跟自己的一些练习赛啦，或者是去美国一地训，把自己的成果拿出来会比较重要。中华队上届光州市大运，在金牌大王王伯荣、苏志杰等人带领下，一路打到冠军战，最终英语取消和日本并列金牌。今年目标连霸，还是在自家出赛，势必会受到更多关注。压力也是会有，但是我觉得比较兴奋，因为毕竟就是如果到场的球迷都是帮我们加油，就会觉得就是会更有冲力去打这个比赛这样。当国手当到现在应该是这个比赛最大，然后就希望自己能在球场上发挥自己的，能发挥到最好，把自己能表现的都表现出来。中华队预计6月中和巨人三军进行交流赛，随后赴美交手 NCAA 明星队一战养战。郭里教练也计划征召兵役列官的4位职棒球员：苏志杰、张敏勋、林子威和陈明轩，期待用最佳阵容和状态力拼市大运2连霸。未来体育新闻，吴俊奎、李一涵，桃园采访报道。